游戏即将开始。天黑请闭眼。下面进入警长竞选。11号玩家请发言。哇，我竞选警长，我不是预言家 ，OK？我刚完呢，我竞选警长 ，OK？但是我是来那边凑热闹而已 ，OK？我不是预言家。那我炸一个身份啦 ，OK？算了，我退水，我会退水 ，OK？就这样过。5号玩家请发言。5号玩家发言，底牌加好人牌，上晴天平通的。但11号玩家跟你说不知道自己要手指麦的，然后跟你说就是不会玩这种板子杀的。我不知道定11号玩家身份要杀，然后只会剩1、12两张牌，就但凡底牌要成立真通，自己顺验打好查验报好报满，让警校玩家那只会轮到你底牌要上真通领失。就这样，我好人过来了。1号玩家请发言。1号玩家发言，底牌通2查杀，为什么验账2上下选验？哇，怂朗不敢跳躲警下是吗？就这样吧。警徽流打谁？先压5，后压8，打5打8打11，就这样11塞防爆，因为他跟你讲说他第一次玩，那就把他塞防爆验起来，就这样。强调警徽2查杀，打5打8打11，过了。12号玩家请发言。单边通啊，这11号还要塞防爆啊，这11号有够光了不是吗？听警下视野官吧，我是觉得这11应该是可以击败天啊。开始投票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我没有叫他们这样，我自己在骑车，我又懒得搞，干嘛？我让随便打走。我自己的队友他妈自己有自己的操作啊，想这样哦。这11号玩家他跟我讲，我第一次玩啊，竟然凑个热闹啊，他妈的11号玩家不就占一个坑吗？我想想我要怎么帮他们讲。我不会按自爆啦，我就听，就算你们自己不点视角、不点东西出来，我就听，用听感去听听看你们有没有什么神之牌之类的。还有什么？好像没有什么啊，反正我队友自己打勾就好了，有差吗？反正4张狼全赢，狼队也有效率啊，什么没有？我自己用听啊，我自己听感听一下。3号玩家请发言。11肥到出汁，
不太想泯掉心态，但如果真要泯掉心态，其实我是觉得他肥到不太像狼的。他说他上警要来抢警徽的，他不是东尼斯，然后说他很想炸身份，他是狼这样未免太屌了，所以我吃巧其实不太会录井上的11啊，11太肥了，然后这麦去也听不到其他人发言，那5那滋味他没办法去定义11哦。你要压5也可以，因为井上，我认为井上不太可能都不开朗5的井下我听不到，我对11的定义是不太像狼了，心态面不太像狼。啊你如果吃不下那个发言，我听不到他第2晚井下的发言了，吃不下的他的发言直接把他们掉也是可以啊，因为我觉得他场上也没什么作用，就这样，各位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好人啊，就这样吧。5、8、11可以啊，就这样验吧。对啊，我最讨厌赶人家警徽了，就这样吧。好人咯，过咯。5号玩家请发言。初2过了，就要人家警徽流这样验就行了。6号玩家请发言。你要看前置位都在划水，那个烧牌跟你讲一下，11号牌还是那位置，跟你讲，我不是预言家，可是我来竞选警长。那他说完之后到5的麦序，那11不是放手，我不知道啊，但还是要听11的世界观啊，就这样。然后你们前置位都划水。我真不知道顶什么可是10号牌的位置要跟你说11要录，我会觉得挺怪的。就11号牌的位置就挺紧细啊，不是吗？虽然说他是新手什么的，就这样，我好了呢，我过了。7号玩家请发言。不是啊，可是我刚刚那一个账号有解任务啊，应该有15个喜鹊啊，然后我用一个爱情游轮，可是我的礼物卡里头我只看到22个喜鹊啊，那我那15个跑去哪里了？你不是说那个15个也要送去给别人吗？那到底那15个跑去哪里了？我不会用啊，所以你现在叫我，我先讲一下，反正有查杀。15个是算任务的啊，那个任务没有办法送给别人哦，是不是？哦，反正要用换的才可以送别人，然后那15个就是在那只账号里头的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小账有爱情游轮，我就去换，然后去喷到那个童梦梦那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走查杀，我只要讲一个废话而已。Hello， 8号小男友接麦。8号玩家请发言。我不是你的小男友啊，这个2说要练要听，不用啊，他要听哦，就只跟他讲我们是什么就好啦。2号我守卫啊。9号玩家请发言。这位都在划水，比较划的是这张7吧，聊那个什么喜鹊的那个，然后今天不想抓狼，8号玩家我不管，拍一张守卫牌。我有电音吗？有电音吗？现在还有电音吗？现在有电音了吗 ？OK， 好，我说你们前置位都一直在划水，然后我觉得听感最滑的是这张7号玩家，7号玩家通天给我聊说什么喜鹊的资讯，然后不给我抓狼，
然后我从3跟4，应该是4号玩家点评前置位的2、3叫划水，因为2号玩家定蓝牌，出2是没毛病，然后5跟6我也没什么记忆点，好吗？既然你们都这样子讲了，不卖视野的话，那你不管好人、狼人都肯定不卖视野啊，对吧？那你8号牌拍了一张守卫牌，我就不理你了，就这样吧。底牌好人牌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我觉得9号的麦克风很特别，为什么有那种麦克风啊？中奖了是不是啊？就你的麦克风跟人家不一样，那叫划水，就你不划水，我觉得好烦。七夕任务啊，哦，我不知道跟我太久没玩游戏，我不知道这个活动我等一下去看一看啊。那大家划水就划起来就好了，是不是？那只有20个狼人就投死2号玩家。11号玩家请发言。哇，全部这样划水。11号牌好人牌 ，OK。我通常没有上警，我很少玩12人局，但是我通常很少上警。我上警只是想聊聊天啊，然后看一下其他人的发言怎么样。现在是票2没毛病，但是我要抓多3只 ，OK。那我觉得上警的不可能没有狼吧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着重听5号，5号是划水牌，我会着重听12号的发言，看是什么牌 ，OK。我最近的视野只能讲，我点评全部的牌，我只能说3号是有试图想点评我这个是什么牌 ，OK。我先打个问号，然后4、5都划水，7划水，9打7，然后10划水，你要我讲打8守卫，12号玩家请发言。3号牌在那之后又认为11号牌心态不像狼人牌。6号牌在那之后要觉得12号牌点11点太快，我听警下视野关。那你们36认到11要好，是因为什么理由啊？没讲啊。认到11要好，是因为够光吗？我不懂啊。7号牌在那之后通天跟你聊活动资讯，跟你讲有查杀走查杀，有什么好人心态面吗？所以大家都划水，都不抓，然后出2。1号玩家请发言。警徽流改一下，2叫沙牌嘛。5说照着警徽流验，干嘛？我要改一下，是不是？先打8，后打4，然后直接去抨击11号玩家的。打8，打4，打11，一样不改。11就奔保护验，就这样哦。然后出2，然后玩家拜拜。开始投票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6、9，反正11不会是乌。我很想砍11啦，那11号玩家那种发言，妈的，留下来乱好人视角，但他一样卡个坑而已啊。我自己就觉得砍6、9啦，就5、6、9 3张随你们砍，懂吗？就5、6、9 3张。然后硬要多点1张哦，只会点在硬要多点，真的是点在11身上啦。就5、6、9、11 4张，然后我自己认为11号玩家留在场上，虽然说不会，就是虽然说压缩到狼队空间啦，但我底牌狼人我走了，
无所谓，因为我是个小狼嘛。那把11号玩家留在场上乱视角，你们一样有得打。就因为11号玩家那种发言，他妈到底有什么进狼队啊？先帮你们好人卡一个洞，11号玩家钢铁好人，然后狼队视角就从11号玩家视角出发，让11号玩家带着你们去打，懂吗？就5、6、9、11 4张，你们自己爱怎么砍怎么砍，反正8号玩家绝对不会是张盾牌。那8号玩家要给亏啦，怪干什么跟我打心态，打你妹啊！没了，就5、6、9、11，然后你们自己砍，懂吗？啊，不要傻不隆咚的，他妈老子跟你们说砍5、6、9、11，第一刀给我落5哈，妈不要那个盾牌应该也不是白痴，好不好？就5、6、9、11，怎么爱怎么砍怎么砍，懂吗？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，狼自爆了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，5号玩家请发言。然后282张嘛，12那最4个还是我不知道，因为2那最跟你点5、6、9、11随便看，那最跟你开视角说11号玩家底牌建构好了，但有没有可能2号玩家那最要去做11号玩家身份，这也是有可能。我得听11号玩家视角关，然后全天都很滑是要怎么点啊？只能从2号玩家视角关出发去听，我要去听11视角，因为2那就任性打下11号站好人坑，但我不确定我底牌建构叫好人，所以我要听11号玩家视角，这样好人牌过了。6号玩家请发言。就其实不知道盘啥，以2视角打出去，他打5、6、9、11是硬点一张好人坑。那他位置要跟我们说，好像说8不会叫盾，小狼卖小狼，然后1号牌去练了8。那以他视角打出去，他要把狼给卖掉，那他导好人坑会比较真实好人坑啊。那以他视角出发，什么370哦，我不知道就真的上一轮那11视角听不出他是个啥，就他聊到一半就没麦续就过了，就挺难聊的。12会不会吃毒了，还是吃刀了？吃毒的话，那1就被追刀追死了。干，我真不知道盘什么。
就第一轮大家都滑水这样过，然后我点12视角出发，要认为11可能叫做狼，我觉得很怪。就这样，我好人了。7号玩家请发我要言。把这张9号牌给出了。哎，9号小玩家，我想请问你，你是狼人还是在帮狼人抿坑啊？第一天有查杀牌，我聊这么多干嘛？我不是跟你讲有查杀走查杀吗？然后女巫，你如果是泼了11号、12号玩家的话，你不用出来。这6号牌我想放的，有去想说，这12到底是不是狼？我的盾流叫做空1，然后我明天会4、7选盾。然后我为什么不能划水啊？我要让人家抿身份哦。10号玩家，我要把这张9号牌给出了，你们守卫，然后空1，然后我明天4、7选盾，就这样，可不可以出你9号小玩家压压惊啊？可以吗？啊，我不能问喜鹊哦。啊，到底2号查杀，我到底为什么要让狼人抿身份呢？是不是？9号玩家请发言。那没事嘛，你7号玩家既然拍了一张守卫牌，那我底牌叫做一张出名牌，懂吗？请这位发言哦。5跟6的话，我会觉得5号玩家比这张6号玩家来得好，因为5号玩家有去质疑到这张11号玩家有没有可能是2号玩家在替11号玩家做身份这一点。因为当11号玩家井上发言聊得很光的时候，有可能2号玩家那个自卫在强行保的11号玩家，对吧？然后，我想也是有可能的，对不对？当5号玩家点到11号玩家有可能是2号玩家做身份的时候，我会把5号玩家，我不会认为5号玩家应该是一张狼牌啊，对不对？那你说6号玩家好的点在哪？你没有具体说明啊。他只点了那个8号玩家是2号玩家卖出来的那个小狼而已啊。我不认为，我不认为这一点有什么好值得你7号玩家保下来呢？对吧？那你也可以盘说这张4号玩家有没有可能大可居力是一张大哥牌，然后被通灵师查验到，对吧？也是有可能啊。我底牌叫出名牌啦。那10跟11哦，11号玩家聊不好的话，只能等着记牌白天，不是吗？10号玩家请发言。那就把9给投了吧。怎么起来就找4是不是大哥啊？刚我觉得9就胡说八道啊。8跳守卫的时候，9就知道8不是守卫，那9一定是8的狼同伴啊，不然9怎么知道8不是守卫？跳守卫预言家还能验，跳守卫的还是个查杀。9又盘是不是那个4号又是不是大哥？2是不是又做11的身份？9就一派胡言啊！我觉得12就是持刀的啊，这12怎么有理由吃毒啊？所以你们都要胡说八道啊！289应该是3个狼人啊，因为2是开眼的嘛，8也是开眼，我觉得9应该也是开眼的。那剩下我们再找那个机械狼就好了，先把9给投了吧，够了。11号玩家请发言。11号牌发言，好人牌 ，OK， 点名一下全部的牌好了。我觉得4号，我觉得4号带队 OK 啊 ，OK， 我觉得我不知道要不要拍耶，算了，也是图编局可以拍吧 ，OK， 我女巫了 ，OK， 我女巫，然后我读了这个12号，所以我可以拍啊，反正我已经，因为我为什么读了12号？因为12号退水，而且他不知道怎样定夺这张牌，然后就这样啊，我读了12号，希望我读对。OK， 我做到这边而已。你奇经，不是奇经，你的那个4号牌可以带对啊。OK， 我很少玩这个板子，所以希望我读对了。3号玩家请发言。你好歹报一下饮水吧。那6-9上 PK 啊？为什么会认为6-9上 PK？ 因为正常好人会认为12是吃刀，不太等人会认为12是吃毒的。好人视角一定会觉得12是吃刀，
6的发言叫做蛇有没有可能吃毒？你底牌不是手不是乌，不太可能会有这种言论哦。然后9井下4角路是盘他机械，就不太会像好人了。你要盘蟹，就有可能是5啊，不太可能说是4哦。因为5井下的发言是说，啊，那你要验我就来验我吧。最有可能拿起蟹的是5，不可能是4号牌哦，因为4不是入第一警回流的哦。所以你的视角错了，是693 PK， 就这样，各位。4号玩家请发我听言。3好人牌吧，我就说好啊，那就照你的警徽流验啊。我叫好人牌，算了啊，不赢了，我叫手，然后你7明天就比较好。对啊，我不知道你是要挡道是干嘛的啊，我对你还有点包容度，我等一下我就41选盾，那你7明天就比较好吧，那69分，那我不知道枪牌在哪里啦。对啊，就这样吧。那你等下7就比较好水，然后这局就69分，我听3项好人牌啊。那你11号玩家等一下就报一下饮水吧，还是饮水挂了，我不知道啦。反正我这里叫盾，那我一定要出来正视野啊，空一空啊，然后你7号玩家就比较好水吧，对啊，就69分哦，不要分票，不要掰票，就这样69分哦。我听3好了，可是我听5也还行啊，对啊，这样吧，69分哦。开始投票。9号玩家请发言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被冲下去的出名牌。那个狼坑我会打在2680，4号玩家通听攻击我这张9号玩家，跟着7号玩家的风来踩我这张9号玩家，从10号玩家的视野观出发，通天不给我聊5跟6，而且10号玩家也篡改我9号玩家的发言。我说9号玩家首先，第一天发言，我觉得8号玩家他拍一张守卫牌，我不管他。不管他这3个字是从我嘴巴讲出来，我强调了2次。你10号玩家叫做没有在听发言，又篡改我9号玩家的发言。7号玩家叫一张守卫牌，你4号玩家没有拍死这张金没事嘛？反正7号玩家拍了一张守卫牌，你们好人你们再去定夺吧。狼科我会锁在2、6、8、10这4张，然后你6号玩家没有聊到我，没有聊到什么。反正我听5跟6，我会觉得5号玩家大过这张6号玩家。当你7号玩家要强行保下这张6号玩家，我会觉得说，啊，6号玩家好的点在哪？你没有点出来呀，对不对？你没有说服我这张9号玩家去保这张6啊，对吧？所以一样啊，我9号玩家底牌加张出名牌哦，你后置位不拍身份的叫做10跟3，对吧？你听3号玩。你金水牌，你听3号玩家像一张好人牌，那没事啊，你们就保这张3保到底嘛，对吧？如果6号玩家，如果6跟10我打错的话，那你们不就要得把这张5号玩家打入坑了，不是吗？5号玩家井上发言的时候，我觉得如果他是狼，他成立一张狼牌的话，他大可往后置位的1跟12号玩家干一张查杀牌，找通灵师啊。不过5号玩家没有啊，这是5号玩家井上的好人面啊，对吧？你们也忽略了这一点啊。那我觉得更像狼面的，如果是以外之位来讲的话，我会觉得10号玩家更像狼，他是第3批狼，因为他通天只攻击了我这张9号玩家，他视野观是完全忽略了5跟6，是连点评都没有点评哦，对吧？他是跟了这张7号玩家的风来查我这张9，不是吗？我底牌就要出名牌啊，就这样过了。天黑请闭眼。
天亮了。6号玩家请发言。有小我都有鬼啊，我底牌较强啊。那你10号牌的位置要保下7，要保下3，那你就会跟着人打死啊。那在11号发言，那3号牌没派一张5，那在这支队没人拍过的情况下，11叫5牌37，然后听7发言嘛，那你把3给保起来，那你就剩什么男生叫2780啊？我不知道5下午他倒牌，然后9号牌叫一张蓝牌，我觉得不切实际。但你4号牌收到手69分票的时候，我就去下9，就这样。然后底牌较强哦。7号玩家请发言。6号是枪牌的话，软坑落在2、8、10、12啊，那就是女巫赌对啦。因为你们说3号牌好，我也不知道它好在哪里，那就先出10啊，先出10，那你就守3嘛，是不是？守3啊，不是吗？对啊，不然就结束了。对，应该是这样子。好，走吧，10号玩家，让我们出一下哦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初6啊，你不是跳枪，我们就验枪啊。6怎么可能是猎人啊？胡说八道他跟你说5跟9都打错他那11跳女巫，11也打错他见鬼了是不是啊？6的发言不是狼人吗？常常是不是双狼啊？怎么6那个位置跳枪牌啊？不大可能啊！9强打6，10要双狼他跟你说9打错他10要是个狼人在胡扯啊！就初6验个枪啊就可以嘛。4号玩家初6验枪没什么问题吧？对不对？因为我觉得2、8、9是3个狼人啊，6觉得9不是狼人啊，他觉得10是个狼人啊。那10是个狼人，那2、8是2张狼人牌，外置位不是还要开一张狼人牌出来了吗？对不对？等6、4、9就爆炸了，7还能认同6号玩家，我都怀疑10是不是守卫，见鬼了是不是啊？把6出了你是猎人打7啊，对不对？因为4是金水嘛。那个3是好人嘛，那11是女巫嘛，6觉得我是个狼人，那你只能打32个狼人了，6、4、9炸裂了，初6啊。11号玩家请发言。我没有东西好表了，对不对？饮水是12号，但是因为他上警，然后而且他点评我这张牌也很模糊 ，OK？ 我觉得他知道啊，他可能是要跳什么东西的。那看到1号跳一个通灵师，跳的一个蛮不错，那就退水。我听感是这样了 ，OK？ 新手玩家，我听感错也是，也是算合理啊 ，OK？ 我已经尽力 ，OK？ 那就这样啊，12是饮水，那我读掉它，因为我觉得他点评的外置位也是没有卖视野，对不对？他也是没有卖很多视野。那我觉得奇经你带了，我觉得10号牌跟6号牌，对啊，所以10号牌、6号牌我觉得票给6的原因是因为6号牌点评我也是很模糊，就好像说我12被刀还是被毒，他好像有一个。3号玩家请发言。我想一下，7跟10都不太敢打我想一下，那得定义12是好人还是狼人呢？12又是饮水，为什么点你6进去的原因其实很简单，你底牌要真成立白枪，不太可能会有那种视角，认为女巫破12，
好人视角会认为12那只会是吃到的啊。你不是守卫，你不是女巫，不太可能会有这种视角啊。这是我对你6的质疑啊。那7亮盾井下视角不质疑6，直接10借我们出。我想一下，你视角也不敢打我打3， 7跟10我很难去判断。我想一下，12到底是好人还是狼人？等一下，我想一下。10的发言不太像好人，为什么10的发言不太像好人？我想到了，你那个位置怀疑12要不要是盾，那你在冥视到底要不要是盾哦？这是你10像狼的点哦。对啊，你的视角你在怀疑12是不是盾，那你在要是真实的身份哦，这是你10像狼的点哦。如果算了，我不要抿身份好了，你是绕牌自己归分票，看你要定谁，因为7跟10的视角都没有我就没办法一定抓准谁比较像狼。那我可以跟你讲，你要怕12是枪的话，我们可以吃枪。如果你认为6是白枪的话，我可能会出10，就这样过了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啊，盾有空意识啊。那我等一下应该盾3吧。然后你6叫枪你就射死啊，你6叫枪就射死啊。我等一下我就37智慧盾啊，就这样啊，我应该盾3吧。对啊，我等一下盾3啊，你6叫枪你就射死啊。我觉得12叫饮水，我觉得应该是颇错的吧。对啊，就出6吧。等一下我应该盾3，就这样哦，出6吧。开始投票。游戏结束，好人胜利。机械大哥被堵了。不是啊，这11号牌，他这样子的言论，我跟他打不下去啊，动不动就第一次玩，怎样，新手牌。11号玩家，你这样没办法，刚好跟你讲了，你先上诉好了。井上开多好人哦，给一点包容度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就说了啊，井上不悍跳，那井下开多狼啊，我不是讲了。不是啊，你不能有这种言论啊！你这种言论没有人有办法盘得到你啊！这到底为什么我能吃砍啊？屠村啊！屠村啊！我想说，到底明我要神干嘛11号玩家啊什么？你不能有那种言论，这样没有办法有人跟你打啊！哪有人一直讲说我第一次玩我不会，这样人家怎么盘你啊？哦，金水牌是强锐跟你说出票。我也是女巫对不对？如果我是村民牌，我这样打我有一点贴了。但是我也是女巫我也拍身份啊。不是啊，你这样拍，如果狼人要起来穿女巫也没办法穿啊，是不是？你不能讲说你是女巫你就这样打。OK， 下次不会。也是有第一次了 ，OK， 我很少来玩机械狼的这个房。不是，你不管在哪一房玩，你不管玩9人10人，你都不能有说哦我不会，哦我这个版我不会玩啊，你们要给我包容什么？这些东西是外置位去盘定你，你不能自己讲我第一次玩，
我们外置会的人可以说，那个11号牌可能不会玩，然后我们再听他一轮，我们可以这样讲，但你不能自己从你嘴巴讲出来。九人局、10人局我不会这样讲啦，我通常玩9人、10人啊。一样啊，都是一样的啊，这9人房跟这个都是一样的啊，你不知道就说不知道，不能说我是第一次什么的。然后又跟你讲说，12号牌没有卖视野，所以把十二号牌又饮水，然后把12号牌泼了。那前置位都划水牌，那怎么不泼前置位？那有可能啊，因为你被刀嘛，你又去抨击11号玩家，所以11乌牌就把你给灭了。如果是我叫乌牌，我会把你给灭了啦，因为我有底牌，你没底牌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会被灭了啊！你叫大哥牌啊，那也是对啊，因为他们盲视野砍你12号玩家，懂吗？子怡的发言水到不太像狼啊，我井下不是有点。跟我起身吗？靠到乌牌我也蛮衰的。所以我就说啦，我奔保护宴啊，我第3张随便压，反正也不可能压到第3张啊，懂意思吗？我一定吃砍啦，懂吗？所以我只是随便第3张塞11号玩家奔保护宴啊，11一听就好人牌，验他干嘛？对不对？啊，12去硬靠11，那12一定要吃毒啊！我叫乌牌，我一定会把你给12给灭了啦，因为我底牌压制你没有，你凭什么来怼我？那你一定叫吃毒，我不管你饮水牌，那我一定把你给灭了。对啊，我也可以排你自刀啊，那可以啊，很多种层面啊，对不对？你去靠到11号玩家没办法，对啊，你硬靠而靠，对不对？那没办法。不是啊，我那个礼物，它不是最下面有那个1到777，然后他写当前送出的喜鹊数是15个，这是我解任务的啊。那我去换来送来的是收到的，它2个不会累计哦。那我要怎么凑到100啊？就是你收到的要100个，你就会有了 ，OK？ 我收到的要100个，所以我解任务也要到100个，所以是2个是分开的。对，不是，你解任务会有20个嘛？你4个任务解起来会有20个嘛？那20个，你本身就有20个了，那你再加上你送你自己50个，就会累积到70个了 ，OK 吗？不是啊，可是我这个账号，人家送我20个，我自己解任务20个，可是我没有拿到30个的那个礼物啊。我看一下你的礼物墙。我想问一下，刚才12倒牌的时候啊，为什么有人讲是狼道还是被毒？不是同刀同毒吗？基本上以好人视角的话，我是张好人牌，我不会去盘到你12叫吃毒，一定盘你12叫吃刀。通常啦，原则逻辑上来讲，不会盘你12叫吃毒啦。盘你12吃毒只有一个点，就是守到平安夜，那才会盘你12叫吃毒，懂我意思吗？不然基本上是不会盘你12叫吃毒，一定盘你12叫吃刀，然后女巫扣毒。对，基本上会是这样，然后守卫遁到平安夜，正常的逻辑是这样啊。所以当6的视野去盘你，叫吃毒就有点怪，他有那个视角，知道12是被毒的，那6就肯定有可能叫狼人牌。对啊，那时候我就怀疑6号啊，就是说这边可以追到吧，对不对？你在哪个房都是可以追到的，对。这边有守卫，一定可以追到啊！一定是追刀啦，对啊，你看我被盾平安夜，他一定追刀我啊，所以12吃毒啊，所以12不会是刀口啊。那为什么6会知道啊？那6不就吃夜里资讯，知道12是吃毒的，那6是不是4角牌了？那6肯定叫狼人牌啊，懂吗？回推嘛，视野回推嘛，6吃了夜间资讯呢，对啊。那以正常人，我如果是一张盲视野的好人牌，我不可能去盘到你12叫吃毒啊，一定盘你12叫吃刀啊，因为我不是乌牌啊，我不知道乌牌有没有开毒啊。但6号为什么会知道你12叫吃毒？这不是很怪吗？所以他吃了夜里资讯啊。
早知道我就上下选摸了，干我摸这张9一个屁村，没什么路用。我跟你讲，拿不到警徽啦，你就算跳也没用啦，我一定肯定拿警徽啦。不是啦，我不是说我要跳，我说我要复制上下选摸啊。哦，那我就不知道。啊，那个梦梦，我看你的礼物墙只有17只啊。17而已吗？不是啊，重点我解任务有20啊，那是不是加起来好？那这样也37啊？那重点也没有那个啊，也没有33累积到30的那个礼物啊。你看你的那个什么宝箱现在是多少？17只对不对？没有啊，我宝箱那边没有啊，他就写只有拿到一的礼物而已啊。你是你不是在语音房喷的啊？要去语音房喷啊？对，要去语音房喷。帮我把2号梯拉那个5分。对啊，要去语音房喷的，对，没错。哦，一定要去语音房。对对对对。上面有写规则啊，你可以去看一下那个规则啊。要去语音房喷啊，对啊，所以你在这边喷是不算的。啊，那他们都在这边喷，不是啊？可是我刚刚有一些是在语音房喷的啊，哦，所以不够就对。对啊，不够啊，对啊，要在语音房喷啊，因为他怕你们用洗的啊，懂意思吗？就是自己喷自己，用洗的啊，所以就是规定在语音房啊，你就是自己在语音房，然后自己喷自己也可以啊，对啊。你们狼就怂啊，全部躲井下，我就说了，井下开多狼，果然我要验到2只狼牌，多猛啊！睡吧，是刚睡起来还是还没睡？还没睡，我来观战学习的。小旭梦梦怎么啦？小凯打勾。看我就不太会玩机械狼的版，一直叫我打勾。没事，轻松玩的。那我可以当成爱神玩。随便啊。随便玩。你5号玩家为什么我不验你？是因为你的那句话就说哦好啊，那就照警徽流不改。我觉得这句话太怪了，所以我就不想验你。我底牌要好人，我一定要吃彩验啊，所以我才这样讲。对让我觉得挺怪的啊，你有可能叫老大啊，然后要我去验你啊，然后验不出来啊，懂意思吗？会有让我这种感觉，所以我就不验你了，就改验8，改验4了，就8翻出来叫狼牌，再演啊，8要跟2打 combo， 那我就把它给验起来。梦梦，这么你最近一直机械？